竟然失去我，自阮那一开始，阮就予你真侪机会，等你自首。啊，不过你还是毋知影悔改，即马正古拢认有啊，我有设计你，阮是要安怎讨公道？今日总算会当治你啊！而且拄好啦，检察官就伫咧现场，不成，囡仔绝对袂去走去。一摆你走袂去啊！ 为什么走起来？放手！曹凤，你涉嫌教唆、伤害少强，剑谷伫拄只鸦片内面清清楚楚啊！我会请你跟我回去配合调查。恭喜哦！今日你就要伫咧人啊来洞房啊！我希望你跟我关照会，我一定好好给你。 爸，所以你早就知影伊要来了哇！来，既然你知影，你先做歹事先甲我讲。你就是快看着我方便走，好料伊管你这干完就对啊！你莫误会，你要来了以前，咱就恁爸、恁爸拜托的，假使恁也是愿意悔改、去自首，我就要给恁一个机会。 你知无？爸，你就为着你哦，差点跪落来啊！想知影你为啥失望啊？提示你无要听。你哦，去来你啊内底就好好反省，大刚乖乖写你地府孝经。爸，我想要看我的囡仔。你要看哦？去看红巴肚内迄个囡仔。 慢慢安尼好无？我起码就看一届我的囡仔，安尼我唔乖，我嘛无危害啦。我拜托你，杜晨，你要求莫遮尔济，行。等下，我的囡仔搞起，看到我唔知要等下当时啊，我看一下就好。爸，我看一下就好。安尼囡仔要大汉来问你，你就免骗伊。今日是我头一届。 看到我的囡仔，你敢会当我先去头前洗一下面？我无希望让伊看到我这狼狈模样，就当做是我这做学长的对你最后一次请求，好吧？毕竟我这个很乖，唔知什么时阵会放出来。歹势啦，你这要求我无多答应你。 公平啊，我以后可以去啦。但我啦，我都唔捌讲去承认，才知影通见效。哼，想要靠尊严去看迄囡仔，你着做一下好心的，啊，你着甲既然都要去陪伊看迄囡仔，啊，无差甲，即互伊去面试试啦。阿伯。 公平，我甲你保证，我绝对袂造成你任何困扰的。我只是希望我的囡仔看到我，会当留有一个好印象尔。你放心。
要耽误伤侪时间呢。小张，希望你这届唔通害我甲阿爸失望啊！等一下，我伫洗手间外口等你。你放心啦，我会对你去啊，我顾条条的。小磊，太远，阿伯，别走！你这死人，你看阿伯，你滚走！来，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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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杜晨，杜晨，紧开门！今仔日再走袂去，开门啊！杜晨，你敢出？我即摆甲你是强强强关的，你知无？你这囝出来！周国平，你想好是卖逼我？你若是我逼到起笑，我就拖内底，让你输白人做伙死。你若是感觉你一家杀三条人命，你嘛无差，你要做你冲你啦！我咧甲你叫，你唔敢意，你搁咧有遐公平？你敢出来？杜晨，你唔通伤着人，搁定定你的罪名。我已经叫支援啊，你绝对走袂去的，紧开门！我讲哦。你若要拖人去死哦，拖我去，哈！你莫去伤害无辜的人哦。杜晨，你绝对走袂去的。所有的同仁注意，我现在在病院四楼病房，拄只杜晨恩为病房的窗仔跳出去啊！请所有的同仁把病院所有的处理口拢封起来。今仔日我得抓到杜晨恩。公平啊！我但我无这面叫你甲原谅，你家己也转去交差啦。哎，互你叔歹势啊！哎，阮。不，都迄个人跳出去，有甲你伤害了无？啊，这病人也无紧啦吼。我都想无，我正经我想袂到，迄地方要挂囡仔做借口，迄这么无人性，这么无血无目屎，我搁替伊求情，替伊讲话。我来才悲哀啦，或者囡仔咧一骗再骗，一骗再骗，啊！我去生一个安尼天地不容的迄个逼白女，该死！我才正经该死。阿伯，您唔通这么自责啦。今日杜承恩是拒捕甲挟持人质，参像伊这么危险的人哦，我是无可能再给伊机会啊。因为今日就是我给伊最后宽容啊。我希望伊莫家向绝路，因为伊安尼做。会逼我甲我的同事对伊开枪。我理解，你莫甲讲这个。以后，杜承恩的代志，甲我拢无关系。何律师，歹势啦，拄则互你甲白人随着行遐，若是有必要，也是爱请你甲我等去一撮配合调查。阿伯，我继续处理案件，好。你拄只配合的情况啊，有一款物件，我阁需要你斗三工替我准备。我要去，我要去，我要去律师，我要叫我哥，外口有人无？外口人是拢死了是无？我要保释出去，有人无？你刚才问谁？我要打电话啊！你最好是乖乖听话，
啊，若无阮哥就有可能会约你去泡茶哦。哇，这么歹哦，足惊的呢。那是你啊？跟你同款啊，做歹代志，所以来这跟你做同学啊。啊，以后就要麻烦你多多指教啊。我不在这鬼做会，啊，人怎么会无名？你不是真歹。我怎么不掉啊？告诉公，你快点传走，无安尼啦，我关房间，房间我会用的，不就我搬在家啦？嘿，阿豪，哎，你是安怎要这么惊我？你敢那是我无缘的媳妇，我敢那是你的大家平常时才十念尔，有啥物恐怖的啊？哈？阿嫂，你放心啦，我两个哦好好斗阵啦，袂你麻烦啦，哈，哈。你想做啥鬼来？我知，你是条狗来着无？你想要做啥啦？你想讲我食爱来吃哦？我真讨厌吃，好无？啊，不过我刚才想到我来吃会当拄到你，会当驾驶你，我就感觉真趣味，所以我就勉强入来，想讲会当好好来甲你照顾一下啊。你跑未来哦？卡住我的出人命，你有可能还不死刑哦。曹凤，嗯，你对我不了解是吗？我哪有可能把我的手用垃圾啊？搁再讲啊，你这么恶毒的人，我哪有可能让你这么轻彩就死啊？安尼对伊来讲哦，太过便宜啊！啊，那无你到底想要创啥？我要照三顿来照顾你啊，让你生不如死。安尼哦，我会当替少强出一口气，还当让你知影你得罪我是我娘恐怖。啊！你去放手！丽花，丽花，干嘛大声啊？我无人要插你啊！哎，曹宝啊，咱从来无交心过，安尼真可惜嘞。我今日来就是要特别来教你，甲你讲哦，要安尼对待时段，还佫有红纱啊。哦，我特别替你安排哦。这样叫做脚底。会了，龙头啊！你们干嘛？我才忘掉啊！啊，你讲啥？小声声，我听无啊！啊，我真也忘掉啊！好啊，今仔日就先到这为止啦。啊，不过我跟你讲啊，这可能是小菜一碟，以后我拢会叫三顿给你马杀鸡，让你感觉足爽快。你干嘛他妈在对待我？你不要再这么帮我耍，你帮我耍，我都玩一辈子啊！哦，好啊，那安尼哦，你跪落来向我回事嘞，我来看卖我有愿意。好，跪就跪。放心啦，安尼未死啦。你动动的无得卡，安尼会当较清醒，知影家己唔对啦。我头前只拢无，我爱看医生，你我找医生啦。阿嫂，有人受伤啊？